大家好，我是贵阳的汤新建，这里是集唠嗑与教学于一体的实用硬笔书法第四课横竖均分练习。首先呢，我们实用硬笔书法的教学呢，主要是针对应用，所以呢，我打算从行楷开始，就是介于行书和楷书之间的这种字体。那对于实用而言呢，我们就先从结构开始，而不是从什么横画、竖画、顿笔怎么写、捺的笔锋怎么出，笔画的细节我们放在后面再来慢慢处理，我们先把结构写好。对于硬笔而言，你掌握一个结构的感觉，比你去描好一个笔画的细节要有用得多。从这节课开始呢，我们就要正式进行一定的练习了。为了不让这个练习显得太枯燥呢，我第一节课我找了一个词语啊，三生三世，来给大家演示一下什么是横竖的均分。好，首先我们再来写一个，做一个动态的演示啊。三，好，除了在横和横之间可以有一个小小的连带关系，连上丝以外，我们重点要看的是它三横之间的关系啊。首先，中间这横最短啊，下面这横最长，这个我就不多说了。我们看一下第一横和第二横之间的距离，以及第二横和第三横之间的距离，它们是一样的啊。这个就是横画的一个均分，它要把它平均的分布，让这个结构平均的分布。然后还有一个小知识呢，就是一般情况下，短一点的横我们可以给它写的斜一点，长一点的横呢我们给它写的平一点，而且呢通常有一点点往上拱啊，这样看起来比较好看啊。所以三我写大一点，在下面写大一点，可以斜一点带回来，斜一点，最后拱一点，往上拱一点啊，这个是写的稍微夸张啊，它就是这样一个感觉。那生同样，生的第一撇我们可以在行书当中呢可以和第二横连在一起，变成这样生，然后带上去，先写竖，它和楷竖的笔顺不一样，然后横横啊，这个地方也要注意，横画的均分是这样的，第一横、第二横、第三横，它们之间距离是一样的。你在进行练习的时候，重点注意这个东西，把它写成一个自己的习惯。甚至我如果把顶上的这个尖啊，竖出头的这个部分和它连起来，它也是平均的啊。当然，左右也是平均的，你如果能够注意到那么多，同时注意到那么多方面，那当然也可以啊。我们先把横画的这个均分先给它做好。那这个地方还也讲到一个小知识，就是下面的这个东西啊，它叫做土线结。土线结就是土字啊，土就是像一个土字，先写一竖，再写两横，看上去像打了一个疙瘩一样，这个叫土线结。其实很多很多字里面，不光是生字，比如我写一个里字，里外的里啊。它也是先写竖，最后写两横，形成了一个土线结。当然，这个里字你看一下，所有横画之间距离也是一样的啊，三生。那这个地方再来一个三，三字我就不再讲了，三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士字的写法啊，士字刚才我写错了，被我很精明的已经剪掉了。然后现在士字先写一横，行书的写法是这样的。竖竖竖横，其实它中间省掉了一横，但是行书当中呢是会省掉一些笔画的啊。这个字呢看起来也流畅一点啊，这样写法看起来也流畅一些。好，然后这个士字呢也要注意啊，这个士字我们就重点看一下，它三个竖啊，虽然有点小啊，但是我们还可以看见它之间的笔画关系啊，位置关系它是均分的，甚至你把左右横出头的这个部分连起来，它也是平均的。有同学会说这样写是不是太死板了？我们先写死板吧，先这样把它写好看，再追求那些变化啊。否则你说不死板的话，我瞎写那也是不死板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这个练习也就是那么多，然后大家可以先做，就做这样一个练习啊，三生三世。再做一个整体的演示吧，三，这个写的扁了点，再来一个，生，
三、四，好，你学会了这套东西呢，三生三世就已经可以给小姑娘写个情书了，写个简单的情书了。但是呢，小姑娘呢也要聪明一点，会这样给你写情书的人，通常还没有分清楚生和世有什么区别，什么陪你三生三世啊这种事情。说实话，能够陪你到大四毕业就已经算是好男人了。那什么才是真正的好男人呢？就是不计较任何报酬，也依然认认真真给你们录教学视频的男人。